蓝山站。店真的好可爱哦！赶快加入排队的战局里。蓝山店是我们觉得最漂亮的一间。京都的团子真的好好吃。被暴风雪延误，期间限定，不到200块一盒。电车最发达的国家，看看铁道到底有几条，好夸张哦，超多条哎！现在要去转那条紫色的线。哦，便当。你要便当吗？20分钟不到。那就不买了吗？可以啊。哦，便当好可爱哦。哎，这边好像更冷呢。对啊。比大阪冷。快点。好。Station number E04。这个超好喝，这个是咖啡牛奶，大家如果看到要买哦。到了。哇，天气好好，因为我们刚刚就是坐这台车来的。安妞，这人人，我们现在在京都。那我们今天的行程呢，就是要先去京都的岚山，然后再去京都的清水寺那附近。但是因为我们一天要跑2边，所以不确定时间够不够。从大阪，然后坐 JR 呢到京都车站转车到嵯峨岚山站，所以我们现在在这边的是嵯峨岚山站。那现在我有安排过，就是今天的京都会是好天气，因为我看说昨天是下雨，所以我们本来昨天想来是调动的行程，那就换成今天来，结果果然是一个超级好天气，噔噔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去的点呢是第一站是 Snow Peak 的岚山店，是不是很特别？就是一定没有人会想到这个行程。然后我是在搜寻的时候有找到这个店，然后我就跟阿宝讨论说我们要去大阪店，因为还有一个在大阪的海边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在这个岚山站。但因为我们本来就很喜欢岚山，所以就决定冲岚山的这一间。哦，这边还有什么清凉寺哎？出来就可以买冰。现在就要吃冰了，你看那里有哎，马上就有冰淇淋。哇哇，还好有太阳，这样子会舒服一点。这一出来就有卖冰的。哦，这是我们的岚山站。今天的天气真不错，他说只走200公尺就到了。怎么觉得京都的一切看起来都可可爱爱呢？哇！而且我现在已经冷到戴着手套，然后这个是有手指头，所以我可以操控相机。我看地图显示到了，但怎么没看到？啊，到了，就是这个。你看，有露营桌椅 ，Snow Peak 咖啡。阿爸，而且它是有卖汉堡的，然后还有那个抹茶，好酷哦！有那个杯杯，你看有竹林，哎，它那个帐篷收起来了。哦，原本这里有搭一个帐篷，我本来以为会看得到，就是在门口这一块空地有搭一个帐篷，怎么办？有点失望。可是阿宝，你看，它那个灯笼，上面有 Snow Peak 的图案，哦，好可爱哦。这边是有个结叶，是不是？拿着一下。
小椅子、小桌子。快点！太完美了，而且你看它还有那个京都会有的那个，天哪，天哪！我只能说，这真的是太完美了。京都店真的好可爱哦，而且它们上面是这种瓦片造型的屋顶，然后配这个 Snow Peak 灯笼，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大家抱歉，我又很吵，因为我真的是太兴奋了。好，阿宝兴奋吗？哇！然后咖啡厅里面也是很复古。好吧，我们坐这边吧。这里有2桌窗边，然后有太阳的位置。这里有卖一些，Snow Peak 的外套，这感觉都不错。哇，这里有一个大灯笼。这也是我很喜欢的那种很古老的日本的房子，他把它整修了，变成 Snow Peak 的咖啡厅，跟卖一些它的产品。下面还有这个，哇，这边好复古的风格，好可爱哦。哦，这个好可爱哦！这边有那个哎，你看，烧的锅子。不是，它这边有很多只有日本有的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这迷你的好可爱哦。这个啦，好小。钛金杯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要入坑 Snow Peak 的帐篷呢？这个吗？对啊，那个。Landlock 这个，我们就是想要买这一顶。我已经看它好久了。喜欢的是这个地方的布置吧，对不对？它上面这种京都风格超漂亮的。里面这边是衣服，阿宝，它这里把棉被铺出来了。哇！你看 ，Snow Peak， 然后 since 1958年，章鱼烧盘超可爱的。はい、ハート抹茶1つ。ハートラテ1つ。はい。这个应该是三明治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这个是抹茶，这个是你的拿铁。嗯。然后我们总共花2112。我们的餐点来了，它杯子是用这种 Snow Peak 图案的纸杯，而且它上面有可爱的木树。这个是我们刚刚点的三明治，因为它三明治有2种口味，一个是火腿味起司，然后另外一个是苹果派，对不对？就是这种口味，非常可爱。阿宝把那个盖子打开，轻轻打开，扶着开。哇，我的也要开。你的是拿铁，然后我的是抹茶。看起来很棒哦。先吃哪个？苹果的好不好？好。会不会太脆？很香。它刚好用苹果派，就味道。它上面没有 Snow Peak 的图案。我本来以为它上面会印，结果没有。你喝看看它抹茶。超大。有一只超大的乌鸦哎！啊，这边是那个蓝山的河边，就是这个川。阿宝，你记得我们上一次啊，从那个桥，然后走一个超远的路过来吗？我们这一次是第一次坐 JR 过来，上一次是坐一台很像公车的。这个路上整个都是枫叶，没想到这边还有枫叶。哇！我们现在的目标是阿拉比卡，之前去过的那个 Percent 的咖啡。到了，满满的排队。
好，我们赶快加入排队的战局里。先加入，快点快点！那万一那个旅行团都来，我们就排不到了。这么夸张？真的。噔噔，蓝山店这间是最漂亮的阿拉比卡，它的对面就是我们刚刚的这个川跟这个桥。来了，哇，好漂亮的拉花哦！好。你一杯大杯，一杯小杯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哦，好棒哦！这样1050。1050呢？黑的550，小杯的500。我们买好了，可是它这边真的太冷了，我热的等一下都要变冷的。你的是迷你杯，你看看，尺寸超可爱。你是小杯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我大杯，然后我们都是热拿铁吗？好，我们是睽违了不知道几年，终于又来了。上一次也是我们2个一起来，干杯吧！干杯！还没有去过台湾的台北店，我们就还是再跑来蓝山店了。我们好去过很多间呢，我们有去过京都的，然后去过蓝山的，然后还有去过香港的。我们去了超多的阿拉比卡咖啡，然后就是台北店开幕到现在还没有去，因为要排队，我觉得太可怕了。这边的队伍虽然这样子，但是好像比台北还少很多吧。那蓝山店是我们觉得最漂亮的一間，这边必拍的就是咖啡杯配这个合景。300円です。いただきです。はい、ちょうどいただきます。它一组是2个耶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。多少？300元。300。有点想要一个这个。你要哪一个？这个特上来1個。はい、これが1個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1個。还要别的吗？你还有要吗？还有就这样，这样就好了。180円です。嗨，180日元。去对面吃吗？那边吗？那边有位置可以坐着，去继续吹风。好冷哦。我们的外带食物们，我们买了这个酱油团子，重点是因为我们现在手都快要冻僵了，都红红的要冻僵了，然后又要拿团子，又要拿相机拍片，真的超辛苦的。京都的团子真的好好吃哦。冰的。没办法，太冷了，手都要冻僵了。对啊。你看我们的手已经冻伤了，都是红色的，超冷的，超红的哎。我们刚钓的雀雀引来了鸽子，不要太多，越来越多只来了，完蛋了你！来了很多鸽子，你看，他们这里就会有吃的。完蛋了啦！你乱来，这个完蛋了。他知道这边有的吃了，你看，很聪明哦。你不要再给了啦。好喜欢蓝山哦。这边有一个泡足汤的，我们想要去泡足汤。那钱给谁？啊，这里果然是这里。足汤500元，就，嘿嘿，在这个土产店里面买。走，我们去足汤，250，所以500块。哇，那就是可以看风景呢，对不对啊，宝？足汤，然后前面就是可以看蓝山的风景。你先把脚弄起来，因为你要先踩下去了。你那个外套会不会湿掉？我感觉会，外套感觉会湿。对啊，你外套跟裤子一起拉起来，这样拉起来。这个我等等拿吧。行吗？太烫了吗？
坐在这边泡竹汤，然后看 view， 你眼睛消失了耶！口罩跟帽子直接把我眼睛盖住。不会很烫啊，很烫啊，还好。天哪，好热，好舒服哦！刚刚本来很烫，现在已经舒服了。而且我们之前好像有泡过，不是泡这一间的，我们是泡另外一间的。土产店超好逛，天哪，这看起来好好吃哦！它还悬空挤酱，好可爱哦！上面有印着蓝山的图案铜锣烧。口罩也要京都风格啊！感觉穿和服的时候可以戴。哇，这种一整盒的，现在4点左右，哎，已经快5点了，天要黑了。这边好像比较晚黑耶。今天比较晚黑吗？对啊。是我在左边。哪一家啊？哎呀。他说大人气的是什么？唐扬6块。哦，好啊。好了，你吃一个看看。哇哦！哇，阿宝吃一个看看。啊！哎呦哎呦！哇，好快啊，好好吃哦！真的啊，很多人买，所以阿宝就说要吃。哦，遇到米菲兔的 bakery， 太可爱了。哇！可愛い哦，すごい，太可爱了吧！这个蓝店，这个蓝山寺，我们之前有在这边坐过车，然后在这里泡过脚汤、竹汤、脚汤。在前面。这边有 creamy 啊，这里有车了，看一下要往哪里。阿宝32那台可以上哦。我们因为刚刚看到 JR 有被暴风雪延误，然后之后有什么电车有掉落物哦，电缆有掉落物，所以我们想说换一个回去的方式。然后这个蓝山站有这个电气铁道，会比较慢一点点，但是可能会比误点快，我觉得。车子来了，就是这一台电气铁道，它是那种每一站都会停车的。很可爱，很小台哈。最后一站大家都下车了。最近初恋最火红的玉米浓汤，哇！音乐下。喝了。好啊。我想知道它长怎样。对啊。长这样。它直接喝哦。对啊，好酷哦，好香哎。看起来。而且很烫很舒服，现在超冷的。可是他是舍不得喝哎。重点是他为什么要喝玉米浓汤，我不懂。蛮好喝的。这边有颗粒啊。可是颗粒在底下，你该不会最后结束的时候才有颗粒呀？佐藤健吗？健快来找我。01，这里。就是这一杯抹茶。喝一下。好开心哦！心心念念的春水堂，他们好酷哦，用线上 QR code 点餐了。重点就是这个啦，只有日本才有的抹茶。噔噔噔噔。阿宝，还是我要喝这个限定的草莓抹茶。好吧，那我喝这个吧，限定的。大家一定要来日本的春水堂喝抹茶看看。然后刚刚看到这个，我觉得太好笑了，这是酸辣汤面还有它这边有写台湾汤面。好，那就价钱给大家参考哦。而且重点是，它居然这边有卖卤肉饭。台湾春水堂可是没卖卤肉饭和鸡肉饭。阿宝他卖卤肉饭跟鸡肉饭。
好好笑哦！看到一个我觉得不可思议的东东，它叫做豆花石雷放题，就是咖啡后代，就是吃到饱，豆花吃到饱，快笑死了，好可爱哦！好了，我们用 App 点好餐了，确认一下内容，放出了之后就跳出这样子。我的牛肉面来了，现在只要看到会冒烟的都觉得好暖和，今天真的是太冷了。嗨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的期间限定草莓抹茶珍珠，看起来就好好喝哦。嗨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来喽，都上餐了。阿宝喝的是冰抹茶。嗨嗨嗨，阿宝的叫做什么？海鲜什么？海鲜火锅面。然后我的就是牛肉面，细面面的抹茶。好久没喝到了，哎，有草莓的味道。限定版吧？哦，限定版。很抹吗？好喜欢哦，想吃这4年。我们每一次来日本都一定会来吃清水汤，那它牛肉面的牛肉少的可怜啊！有啦，大家看一下，可以的。台湾牛肉面，好啦，就是牛肉面是吗？跟台湾的一样吗？跟台湾清水汤的味道不一样，但牛肉面就是台湾的牛肉面。好了，我觉得它肉也蛮大块的，对吧？海鲜火锅面，你夹一下，连那个这个台湾应该没有吧？台湾绝对没有。火锅面辣不辣？不知道哎。还有一些丸啊什么的。水饺子，他们看一下他们的饺子长怎么样啊？超级小，好小，3颗呀。至少4颗吗？所以才叫水饺子。好吃哎，蛮好吃的。是好吃的。这一份450。5颗，1、2、3、4，我吃1颗5颗，1颗100块，这20块台币。Oh my god！ 我们饭店旁边的这个超市有卖草莓，698，不到200块一盒，很可以耶，而且是熊本的。阿宝，你看这个油花啊，980，等于台币才200多吗？可是它的油花比全年的好1万倍。哦，天哪！大家这个在全年也就是买差不多一样，可是油花差很多啊。超市的酒是这样子放的，好可爱哟。我跟我妈去抽这个很好喝，推荐。它这边的杯面也是超多，而且这边是2层楼，我觉得超推的，24小时哎。我们昨天半夜有来逛，还可以买一篮。他们的小菜，半价哎，这就是昨天没卖完的半价。阿宝，你看它的便当哦，这个好疗愈哦。我如果住在日本，我一定常常来买。我们今天的早餐就是这个，我昨天晚上来买的。这里，开始。都是自动钞票机。啊，自动找钱，然后袋子自己装。釣り取った？取った。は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活得像个日本人。我们买了草莓跟2个酒、牛奶。阿宝买什么？又是这个饼干，还买了寿司。好啦，我们今天的行程结束了，回饭店了。那今天
真的超级冷，冷到我的手一直冻僵，然后很冷，不管在地铁上面还是在外面，我们的手都是冻僵的。京都比大阪还冷，但是今天晚上的大阪也冷。对啊，本来我们想要蓝山搭京都一起去，结果那只能一个地方，所以你们就是要京都就京都，要蓝山就蓝山。虽然蓝山也在京都，但是蓝山跟京都有一个距离，大概要坐车也要1个小时左右，所以要两边都去，我觉得太困难了。那我们去了第一个是 Snow Peak 的咖啡厅嘛，觉得很推荐，很推荐。可是有一点点小失望的是，本来门口应该会有一个帐篷搭在那边，然后跟那个房子一个景很漂亮，可是很可惜，我们今天去的时候帐篷没有了，就只剩下一个露营桌椅，这样很拉了天幕嘛，好像还是很不错，蛮值得去的。里面的装潢布置都是京都风格，真的会蛮感动的。就是有露营魂的人应该有很感动，因为阿宝之前都是看我跟我妈去那个，反而韩国的那一间比较没什么特别，这间真的很特别。这一间很特别，因为我喜欢那个日式的房子。我们就去那个阿拉比卡的咖啡嘛，阿拉比卡咖啡今天本来希望可以在门口拍一张，但风超大的，没办法，那风太大了，真的。然后就是到了梅田车站去吃春水堂，我们就是提早回来了，所以我们就去逛了我们的楼下那个超市，真的超好逛非常推荐大家可以住这个饭店，然后逛这个超市，而且附近也都有很多 7-Eleven 全家都有，楼下就是地铁，它是直接可以坐车，它是直接下面就是地铁，这样很推。好了，那我们就这样影片到这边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喜欢订阅分享，追踪我的 IG， 团购链接都在下面的资讯栏。好，安妞。